Hello，你看多大行程了？就他出来的，肯定是。所有酱油都是有时候完出现就跟蹲错似的，是吗 ？OK， 这是一个，还有呢？胶套，还有脚链，我给您照试一圈。就这个。那这是哪儿的事？我给你确定哪是。首先这个呢，就是节气门的开度会出现这个现象，变相的血脂存清一下，学习一下，基本上这个问题应该就不会太大。没有那个。刚才试出来了没？一过去当噔。啊，对，他又拖了他一下。对，它有多余的弹跳。有是吧？那个多余的弹跳的话，就跟脚垫有关系，就已经决定这个车会散了。按照现在咱这个现象来说啊，节气门开度的话，正常别超过14，超过14的话肯定出问题。11到14之间，如果要超过14了，节气门就得洗。洗完之后重新匹配一下这个变相。节气门开度已经超过14%了啊！洗节气门，洗完保好。这车开着反的人都吧？彭澜，你知道变速箱传导和这个节气门有关系吗？有关系啊。来 ，Hello， 你看多大行程了？啊 ，OK， 就他出来的，肯定是换脚垫。看好了，A 的2个试车了。像这个，对，这就很正常的。正常跟车呀，这个启停啊，这个。对，换脚垫应该是什么状态呢？你只要挂上档的话，翻盘上应该一点感觉都不能有。是比原来动静消停多了。对。